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77年度嘉乐中国小姐在4月1号晚上呢，可以说是尘埃落定，选出了前6名的佳丽，总共有8位。今天在节目当中再度邀请到，一一介绍给观众朋友。首先，我们介绍第6名的佳丽，陈国玲小姐。小姐，恭喜您，再度的恭喜您啊！谢谢。获得第6名，这个成绩呢，相当的优秀。啊、谢谢你。这个在这么多佳丽当中，这个拿到第6名是怎么样拿到第6名呢？我们回味当时的情况来看一下。非常精彩的画面。介绍第2位第6名的，那就是杜文小姐。主持人您好，恭喜恭喜，谢谢。获得第6名，心情、有什么感想？很愉快，非常愉快吗？对。来，我们看看当时的情况。提到杜文的身材，真是没有话说的，穿着泳装是按葫芦腰啊，走起路来是柳腰清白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谢谢。介绍第3位第6名的杨千惠小姐。杨千惠，第一次来的时候啊，就是这个精神饱满，今天来走出来已经没什么体力了。这个，来我们看看当时的情况是什么。刚刚介绍是第6名的3位佳丽，接下来介绍第5名陈春丽啊，一起来欢迎。啊，你看这么多佳丽当中呢，获得第5名啊，我们知道第5名是不是跟他们第6名的3位小姐一样，也是做了青山大使的工作？嗯，对，是吗？也是青山大使。是是。那你当初获得第5名的情况是如何？我们来看一下。陈丽获得第5名的佳丽，我们看这今天这一群呢，这些画面呢，实在是相当美丽，好像是上帝呢创作美的天使，以及我们陈春丽也是一样，上帝给她这么好优秀的条件，获得第5名，我想心里也是很感激的。好，我们祝福你，谢谢，谢谢。嗯，介绍我们第4名的佳丽，第4名佳丽呢是蔡静美。蔡静美这个第一次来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她会入围啊，因为她整个外形来讲，非常的和蔼可亲啊。我们来看看当时的情况。知道啊，我们国内的这个参赛的这个小姐，她们的心情的确是，可以说是不像外国的情绪那么样的激动。一般我们看外国影片，不要说第6名了，或者第8名的小姐，情绪都很高涨。你看第4名，好像没有这回事一样。好，谢谢。好，第4名，嘉乐小姐，接下来介绍第3名的嘉乐小姐。第3名呢是周慧芬。主持人好。是是，这个个子一高啊，总是占优秀的条件，这是一定的。我们看看当时的情况是什么。
看了他这个服装的表演，同时在台上的风范，当着机智问答，我当天晚上有看节目的就可以看到他反应也相当不错，身高个子也相当高，获得第三名，所赋予的工作是什么？嗯，跟其他各位一样是担任青山大使，青山大使，并且二到五名由大会，我们已经接到很多国际性比赛的邀请，我们会分别代表大会、代表国家参加这些国际性的比赛。嗯，干净利落，回答问题呢，所以斩钉截铁。好，我们谢谢第三名的邱慧文。介绍第二名，这个第二名到底是谁呢？赵英华。哎，赵英华你好。你好。这个恭喜你拿到第二名。谢谢。这个是非常漂亮的，他们外号叫漂亮宝贝，就是你嘛。有吗？有，咱们看看当时的影片是什么。刚看这画面呢，就好像比较正常一点了、啊，终于有点带点眼泪跟泪水，拿到第二名一定很开心了、啊，当时情形、很激动。公布你第二名当时情况，能表演一下好不好？第二名赵英华，你让我哭啊！现在已经有点哭了，真的、眼睛有点红了。我当时真的是想哭吗？对啊。什么心情？什么心情？讲给我们听一下。很高兴，因为我觉得我才刚刚满20岁，在我这种年龄哦，从来没有想到说自己会站在这样一个选美台上，然后得到这样的荣誉，所以我很高兴，很激动。对对对，那我们今天很恭喜你获得第二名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我们介绍我们今天的第一名，嘉乐小姐林慧慧。哎呀，不得了不得了，口才最好的一位。就上次节目当中呢，我们可以说是口才真是就好像身高一样，这么样高啊！谢谢你的夸奖。心情紧张吗？现在不太会紧张。非常，那看看第一名当时的情况如何。这么多次激烈的竞争，终于选出了美丽的天使林慧慧，加了中国小姐，真是可喜可贺啊！不过刚在台上可以看到您的风范啊，谈笑风生，谈笑自如，口才相当不错。小弟也曾经惨遭蹂躏。这个提到林慧慧，您这个我们还是再度请教，您是什么学校毕业？我现在在念国立空中大学。空中对对对，上次提过空中大学。那你为什么口才那么好？从小就常常跟父母狡辩呢，还是？你当时训练口才怎么训练？
常讲话，常交谈啊。常交谈。对。有没有要好男朋友？还没有。这个答案是一定的啦。那如果有，我现在请教，如果有一个已经要好的男朋友，你非常爱他，那你选到嘉乐小姐，他说你要嘉乐小姐还是要我，你怎么决定？如果说是很爱的话，那看爱到什么程度啊。我觉得当中国小姐是一种荣幸。是是，可是你要知道，男孩子比较自私啊。如果说我自己女朋友当成嘉乐小姐，一定会失去她的，对不对？你可能常年也没有见到她，感情就淡而化之，怎么办呢？那当然自私一点。如果你要嘉乐小姐，就不要我，啊，而不是要我了，我是你男朋友，这样讲的话。我现在还没有，我也没这个经验。没这个经验。嗯。到现在没交过男朋友吗？没有。好，不过你的口才相当不错，有机会我们能够参加我们主持工作的行列，因为现在主持人蛮缺货的，啊，好吧。还要多多请教你了。啊，你今天怎么那么客气呢？上次来之后好锋利，形象形象。啊，来，我们这边往前来一点，好吧？各位现在看到这美丽的画面，就是我们经77年为您选出的嘉乐中国小姐前6名的8位佳丽。第一名是林和慧，其他的这几位各位看到，一个比一个漂亮。啊，不管名次是如何，这竞赛的意义是大家共同参与嘛。所以同时要祝福我们林慧慧的参加国际嘉乐小姐能获得好的名次，为国争光。在节目最后呢，我们来看看他们为大家展示的舞蹈。Thank you.